大家好，我係歐魯，我來自香港啊。侬好呀，我是歐魯，我是上海話區。Well, what shall I say, Mom? Hey everyone, I'm Olu from America. こんにちは。私はオルメドです。はい。大家好。小的时候，我朋友不是很多，可能那些娃娃就是我最好的朋友，然后我会跟他们说说话呀，就像现在这样，然后我觉得他们每个都是有生命的，他们是我生命的另外一部分吧，或者说是我生命的另外一种展现形式。大家好，我是欧露，我是一个来自迪士尼的音乐家。